11月3日，有网友在某论坛上晒出了一张疑似于正的朋友圈，内容上则是再次吐槽了赵露思，称一出大戏真的够了，自己则是躺枪的那一个。当你们是好朋友，但是不代表可以无休止的被质疑。吃瓜是说别的事情，跑来兴师问罪，说自己内涵，自己澄清，又被内涵半红不紫。自己打给当事人是为了解释，结果又被截图回复网友的话，称是在内涵别人。因为这件事，自己也被骂了一天绿茶，甚至怒喊欺负人也不是这么欺负人的，我凭什么要被莫须有的罪名扣帽子？我告诉你，没门儿！走好不送，以后别再扯我，谢谢。这也是自己最后一次提到这件事情。据悉，11月2日晚，赵露思参加品牌直播，谈到喝下午茶，尤其说到绿茶的时候，哈哈大笑的表情反应引发热议。